我们十七岁的时段，非常的迷茫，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不知道自己是谁，连 I decide who I am 这个英文字词都不知道是什么意思。因为我读的是表演艺术科，就只是每天只知道表演，然后上学表演，表演，表演，在学校表演，就是一个迷茫的阶段。只要你不是做偷拐抢骗、犯法的事情，然后对不起自己的事情，那英语就是合法的状态，你就是去做啊。如果有人在旁边说你不能做这样的事情，那我相信有时候不要问自己要不要，请问自己想不想。对十七岁的朋友们，就是告诉你们，想做什么 ，just doing。